因为其实呼吸中止它就是会有可能你睡一睡之后就突然停住，然后你可能就走，你不晓得。那因为本身是医疗人员，那我会比较重视这个部分。大家好，我叫王齐全，从事工程师的这个工作。大家好，我是陶薇宇，我目前在戒严中心服务，是护理师。如何发现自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？有何症状？大概是2年前吧，睡觉的时候，老婆有发现说呼吸会比较不顺，然后那时候就有到医院去做检查，就发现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时候症状没有很明显，然后所以也没有做特别的治疗。到最近的时候，太太有发现呼吸晚上睡觉的时候呼吸越来越不顺，自己也会觉得就是上班会没有精神啊，然后开车会觉得疲倦。又再次就医之后，才又确诊说是呼吸中止症，我们再做进一步的治疗。这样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带来什么困扰？困扰其实就是上班的时候开车啊，有时候就会打瞌睡。之前可能到晚上还可以去打个球运动，那阵子就会变成说开车回来就只想瘫着，然后整个人就是很疲倦，都不太想动这样。先生有呼吸中止症，太太的困扰是什么？我睡觉的时间我一定要比他早睡着，我如果比他晚睡，我就不用睡，因为他那个打呼的声音，以前是觉得习惯，可是他后来睡，除了打呼以外，他还会停住，除了打呼没办法睡觉，然后再来就是他如果停住，我还要爬起来看他有没有呼吸，或者再踹他一脚，确定他有在呼吸，这样就会变成我没有办法睡觉，我会怕他没有在呼吸。对，就是长期下来，我的睡眠就是受到蛮大的影响，就会变成他自己没有精神，那我也会变得没有精神，我觉得蛮困扰的。从何得知维乐门市有正压呼吸器可改善？其实这次是因为本来要在医院排检查，可是排检查可能需要半年以上的时间，然后是经由医生介绍，我们才知道有这个地方。因为之前有亲戚有带过旧式的设备，那其实反应不是很 OK， 那其实一开始还蛮排斥的。那只是因为医生介绍说这边的服务跟什么不错，然后我们才过来先尝试了解看看，然后我们发现这边的人员真的还蛮专业的，而且其实现在的设备已经进化到跟之前有很大的距离，所以其实使用上也会有比较好的使用体验。这样，使用了多久正压呼吸器？花了多久时间习惯？到目前大概已经使用半年多了。那一开始使用的时候，其实也大概花了2个多礼拜才可以完全适应。那这边有一个好处就是它有很多种面罩可以选择。你在试用的时候，这边的人员也会每天跟你做一些联系，然后你只要有任何的不舒服，还是有什么需要改进的地方，他们也会随时帮你替换面罩。那我最后其实换了第3个面罩，然后大概花了2个多礼拜，我才去适应这个面罩，一直使用到现在这样。觉得维乐门市的服务如何？我觉得真的非常的好。我觉得这边很特别的是，它的机台的数据会随时上传到云端。那它的后端其实还有睡眠管理师能做及时的监测，给你最及时的后台调整一些数据跟一些建议。然后其实我印象最深刻的是，我记得好像使用的时候有几天其实是因为身体很不舒服，有感冒的症状，晚上因为刚开始戴很不适应，所以戴不太住。那其实隔天这边的管理师就会马上打电话给我询问说，是不是机器有问题啊，还是使用上有什么需要调整的部分？所以我觉得这边真的非常的细心。使用了正压呼吸器后，最大的改善是什么？最大的改善就是真的变得很有精神，像之前开车啊会打瞌睡，或者上班真的有时候会很想要打瞌睡，但真的使用过后呢，我觉得恢复到下班回来，其实还可以约老婆出去走走逛逛啊，这部分真的是差很多，就会觉得他比较有精神。因为其实他如果像他之前还没有开始戴，他那个呼吸中止的那个现象很明显，就是他整天就是没有精神，跟一直打瞌睡，然后就像他讲，他下班回来就是什么事都不想做，他可能就瘫在沙发这样。然后他只戴呼吸器，他可以调整，至少他睡眠是真的有达到一个好的睡眠，比较不会脾气暴躁，因为睡不好的话脾气就比较容易上来。对，我觉得整体来说是
差蛮多的。为什么选择订阅制的方案呢？一台呼吸器，说实在话，它价格真的不菲。虽然说这边有一个很完整的一个流程，让你试用跟试戴的时间，然后也把这个我们的 data 调到我们最适合的参数，但是真的一次要拿出这么多钱来，其实大家都会有点压力。那刚好这边有这个订阅制，然后每个月付的金额其实都还是合理的范围内。然后它最特别的是，你在1年内把它转成购买的话，今年付的这个金额又可以全数折抵我们的购基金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其实我相信应该蛮多人都会选择先用订阅制，然后拉长自己使用的时间，等到真的 OK 之后再去购买一台属于自己的机器这样。因为就像他讲的，他之前的可能听什么表哥以前的机器觉得不好用或什么，因为其实对我来说，就是睡眠造成我的困扰真的是蛮严重，所以其实我大概已经跟他讲过很多次。3-4年前有在别的地方评估过，那时候的价钱我觉得是天价，就是我们也买不起也租不起，所以后来我就放弃。那是最近大概这半年，就是我真的跟他说，我觉得越来越严重。除了打呼，再来就是那个呼吸中止，他就是有时候我会观察他睡停住不呼吸的时间，对，可能超过1分钟。对，我觉得这样对他身体也会造成一些影响，所以我就是一直 push 他要来再做一次睡眠的监测，然后再看有没有什么比较好，可能现在有一些新的方案什么的，进而就是转接到维乐这边，然后接触到之后，就是觉得就是仪器跟设备有一直在更新啊，也不会像以前早期说什么很大台啊，很不方便，然后很吵什么的。我觉得就是他现在就是已经设备的提升，我觉得对我们这样子来说，其实使用上我觉得有蛮大的帮助。可以让更多人知道，因为大家可能都还停留在那种古早的那种一个很大的面罩啊，或者是很不方便的那种既定的印象。对，那现在真的接触以后，我就觉得真的是差很多。资讯有在更新啊，而不是停留在好几年前的那种旧机器这样。身为护理师，对于睡眠呼吸中止有什么看法？其实女生应该也是有这种呼吸中止的，对啊，只是大部分听到都是太太会抱怨先生的这种打呼的啊，大部分都会听到说啊，就是忍耐或者什么。但是我自己觉得这会影响到生活，还有他的健康，因为其实呼吸中止它就是会影响到心肺功能、心血管疾病，有可能你睡一睡之后就突然停住，然后你可能就走，你也不晓得。对，那因为本身是医疗人员，那我会比较重视这个部分。虽然他还年轻，对，可是因为这种疾病，他长期下去的话，可能再过个几年，对他的身体就会有影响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身边有类似这样的情形的话，就是不要去忽视，然后也不要说叫另一半忍耐，因为这个真的不是忍耐，我觉得这是折磨。对，应该要有效的去接纳一些方法改变，就是自己本身的像他的睡眠品质有提升，然后枕边人的睡眠品质也会提升，这样就是夫妻之间的感情也比较不会容易有一些摩擦，或者是因为这样造成一些太太要忍受，然后觉得好像很委屈这样。对，我觉得就是要找到方法去解决这样。初次佩戴正压呼吸器有不习惯的状况吗？它是有一个面罩，有气把你送进去。我觉得是跟原本睡觉的时候的呼吸状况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因为毕竟你如果是呼吸中止的话，你可能是用嘴巴还是用哪里呼吸？我觉得最大的差异在这里，而且你会觉得有一个东西套住，对。但其实现在都做得很好，比如说是矽胶的啊，而且不会过敏，不会什么。其实真的还是需要一点时间适应，但你适应了之后，真的其实利大于弊，对，差很多，这样真的。